家好，我是二嫂，准备进村了吧？二婶叫帮带点东西过去。带东西，二婶，你们装好没有？装好了没有？你去没？你不去吗？不去啊。二婶要回来。蛋啊！我每天拿药给他。那天他忘记拿了，我改改，我装了。我每天拿药给他。天台啊，你们那里嘛。阿婆的哦。哈哈哈哈哈。阿哥他们不一会。明天早上才回他。明天早上回来。嗯。哦。那是啊。我那老板你看。那也去过去玩。哪有去嘛？那他你老板空空那个阿姐嘛？哈哈哈哈哈。嗯，我把你几辆块，我把你几辆块扣油。那我们先拿东西过去先啦。大呀，大哟那里，走吧，我们先过去了。先去买点东西，再过去吧。不能空手去是吧？要买点东西去。讲究自己人不理论的。吃够肉。左手一只鸡，右手一只鸭。那又不是回外家。要老肥回来这里，他左手一只鸡，右手一只鸭。老肥回来的时候，对，我好歹也是。他应该拿。我虽然不是那种正宗正牌的舅舅，但是好歹也是歪说的。是他应该拿回来的。哦，对。那我们出发了。这个不漂亮了，这个。它这个是油脂的，要它无籽的，无籽的好吃。这欧安又果棒又籽，欧安又果棒又籽。我不要这个。是不是西瓜它拍的响，它就会好。那肯定要弹一下。你用手一弹，它一裂的那种肯定好。哈哈哈哈哈。弹杯一杯，其实哦。那那你们边仔是不是也像它那么大？你看。哎呦。白的，白的，哎呦，这个那么大了不？哦。可以哦，这个时间长了好多肉了。老板，你拿没？拿，你帮拿。小老板，那你拿什么？你拿什么？小老板，拿得动。送你。要八家。你要得完没？那你拿八家呗。哎，好像蛮行。发财，老板，我到你发财。老板也发财。大家发财。走吧，好卖啊。嗯，好的。走吧，走喽，进村喽。你不跟你都在家里干哪？大寒冬了，大寒冬啊！我进村去看小航航了。对呀，怎么他没注意啊？不好，不好啊！那我注意不？爸爸也注意不？你真的回来啊？我开爸爸的车，晚上晚上我也跟爸爸是一起去，然后再下去开爸爸的车回去。哇，今天的那个白云好漂亮哦！哇。
先去摘沙去挖你的衣服，等下去到那里，爸都出汗了。进去里面坐吧。进村喝粥了不？谁想来的在村口等着排队了哇？今天我们偷偷来，他们也不知道，我们也不告诉他们。也叫我们进去，给他们一个惊喜啊！哎，走吧，乐乐，你来拿香蕉吧啊！那个鸡蛋呢？带瓜带果。鸡村喝粥。进村喝粥，鸡村啊，鸡村，等一下吧，走了吧啊！哎，那个，对呀，妈妈走路边去，走这边来，嗯。搞，必须要搞。好嘞，没事吗？